世界旗袍联合会的家人们，你们好！我是世界旗袍联合会主席韩英。今年是我们世界旗袍联合会成立10周年的花好月圆之日。我谨代表世界旗袍联合会全体同仁及世界各地分会会员们、弟兄姐妹们，衷心的祝贺世界旗袍联合会10周年庆典圆满成功。展望未来，大展宏图，承前启后，再创辉煌。